在东北最寒冷的冬季，这缸早早腌制好的酸菜，酸烈清爽，是黑土地给予东北人的馈赠。东北人对酸菜的情感毫无造作。在近7个月的寒冷时间里，这种腌菜早已成为了刻进骨子里的生活方式。看咱油表多厚啊！拉的。一顿酸菜馅儿的饺子，将成为今晚餐桌上的主角。这滋味藏着无数人童年最幸福的期待。煮了又一帘儿，水开了又一帘儿，好喽，到脚了。小笨鸡儿在院落里自由散养，需要经历360天的漫长生长，使肉质更加紧实，是野生榛蘑的灵魂搭档。榛蘑下里了，这鸡肉就得放点榛蘑，老好吃了。这是猪皮冻，猪皮熬的，说行吗？看看这小水上漂哈，过下桥。盖锅煮皮儿，开锅煮馅儿，这是东北老一辈传下来的烹饪窍门。饺子来了，开席了啊！开饭喽！3人小香菜，哎呀，实在不，一大茶盘一大盆呐。四方食事，不过一碗人间烟火。酒酣耳热，炕头温暖，何须山珍海味？一家人围坐，便是世间最好的滋味。每当灶火燃起，香气弥漫，熟悉的味道植入记忆深处，家才获得完整的意义。过年喽！开心快乐！